间和谐摇晃。为了您的安全，请您不要将头及手伸出于车窗外，也不要任意开启车厢内任何一个车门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谢谢各位旅客的配合。阿里山往早平第一班车为上午9点整，回程由早平往阿里山末班车为15点45分，每间隔半小时一班车。中午12点到13点为列车准备时间。由阿里山往神木第一班车为上午9点45分。回程由神木回阿里山，末班车为16点30分，每间隔半小时一班车。中午12点到13点为列车准备时间。阿里山营业铁路，感谢您的搭乘。